恐龙是什么动物？恐龙是出现在中生代时期的一类爬行动物的统称。矫健的四肢、长长的尾巴和庞大的身躯是大多数恐龙的写照。它们主要栖息于湖岸平原或海岸平原上的森林地或开阔地带。生活于地球上的恐龙很可能在1000种以上，但是恐龙时代和我们相距如此遥远，只能通过已发现的化石去了解它们。随着恐龙研究工作的不断进展，所知的恐龙种类还会不断增加。目前已知最长的肉食性恐龙棘龙，身长16到19米，重量16到26.5吨；最大的植食性恐龙翼碎双腔龙，身长可达58米，重150到180吨；最小的恐龙体型相当于鸽子，而大家熟知的霸王龙则是牙齿最长的恐龙，有的牙齿甚至超过30厘米。